他是我的外公，82了吧。前2天动手术住院嘛，然后这几天恢复的好一点了，就想给他解解闷。之前一直追的剧给他找出来，然后给他放的。比较感性，看的时候就是情绪比较激动。在他自己之前肺功能又不是很好，那个监护椅上面皮痒就报警了，然后当时吓了一跳，以为好好的突然怎么就报警了。在后面看他经常这样子偷偷的抹眼泪，然后觉得太可爱了。